我是阿恩医师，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，很多人以为肺癌早期一定会咳嗽、咳血，但真正可怕的是，它常在毫无感觉的情况下悄悄发展，身体其实会提前发出提醒，只是这些讯号太细微，常被当成日常小毛病忽略。早期肺癌常出现6大异常，第一是莫名胸闷，走没几步就喘不过气，不是运动后的正常疲累，而是呼吸在平常状态就觉得不顺。第二是声音突然沙哑超过2周，喝水、吃药都改善不了。第三是体重在短时间内快速下降，明明没有节食或运动却狂掉好几公斤。第四是肩背固定位置的酸痛，久坐、按摩都没用。第五是手指末端变圆、变粗，就像小锤子一样。第六是持续低烧，半夜盗汗到全身湿透。这些表面看起来不像肺部问题，但往往是肺在求救。咳嗽并不是肺癌最早的警讯，真正该注意的是那些悄悄但持续的变化。及早察觉，及早检查，就能把风险降到最低。别忽略身体的细微提醒，它可能正是在保护你。